美女市议员高嘉瑜约会男助理。今天男主角是忍者哈特利里面的狮子丸，不对，这貌似名嘴陈慧文的男子跑来我们娱乐新闻有事吗？有事儿，先记起来，他叫马文玉啊，昨天晚间在信义区影城约会的人，他约会的对象不是别人，正是美女市议员高嘉瑜啊。高嘉瑜做名哎，我在系列高嘉瑜很出名，从政之余还演过娘家。嘉瑜，我在马文丽了哈。他戏中就在扮演自己，是帮人瞧事情的市议员，但最出名的莫过于去年底被曝以公器私用耍特权帮办公室助理推荐到市立大学任教啊。而这名助理不是别人，就是狮子丸本，是你刚才记住的名字马文玉。苹果直击他和主子私交甚笃，下了班还腻在一起俩。所以一周刊报道盛传高汉马是男女朋友，被其他台北市议员痛批，还敢大拉拉的特权官说实在太超过了，哎，都是真的吗？对此他回应苹果，他们是跑完公事行程还没吃晚饭呢、啊，就到影城内美食区用餐，马并非他的男友。俗话说内举不避亲，但有时能举得动内亲，代表嘉瑜还蛮有力的。苹果娱乐新闻，嘉瑜，我在马华丽啊哈报道。